最近又学到一个土豆的神仙吃法，这次真的是有手就能做，赶快让他去你的收藏夹里吃会吧。先把土豆洗干净削皮，接下来就是熟悉的切片蒸熟环节，这个大家应该都会了吧。切成片是为了更快蒸熟，不想切可以不切，直接带皮煮熟也行。蒸到这种用筷子能轻松扎透就可以了，拿出来放到一个大点的盆里，加点盐，纯牛奶，用趁手的工具压成这样细腻的土豆泥，在小碗里铺上保鲜膜，土豆泥放进去，压紧实平整，盖上一个盘子，翻过来，取出来，好像有点偏了，挪一挪。锅里加268粒盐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加点黑胡椒粉，再来点蚝油，加上一点淀粉，一点点就行，再加点水，先和和匀，搅到这样没有淀粉颗粒，开火一直不停搅拌，煮到浓稠之后关火，浇在土豆泥上，浇的时候我忘了开机了，用勺子再浇一下，大家凑合看一下，看着还是挺有食欲的，我先替你们尝尝。里面土豆泥口感细腻绵软，就是没啥味儿，但是它配上外面这个鲜辣爽口的酱汁，味道简直绝了，感觉我能吃完这一盘。土豆泥虽然加了牛奶，但是几乎吃不出来奶味儿，好吃又简单，这个肯定能学会。贝贝